关水龙头的时候，我都一直拿手机去拍，疯狂的拍。为什么？因为我一直觉得它在流。手机拍水龙头。因为我觉得我拍了，它就没有在流了。那可以借我们看一下吗？水龙头的照片。哦、可以啊，可以啊。请问啊，你们有没有自己习惯的小动作，被认为是有强迫症？一定要站在人家右边。那如果站在别人左边？回家就用酒精擦手机啊，然后狂洗手啊，手机荧幕那个指纹滑过马上擦。关水龙头的时候，我都一直拿手机去拍，疯狂的拍。为什么？因为我一直觉得它在流。因为我觉得我拍了，它就没有在流了。手机这么神奇，你用哪一？对对，iPhone 6 S。那你手机里有？有啊有啊 有啊，有水龙头的照片。有啊有啊有啊。那可以借我们看一下吗？水龙头的照片。可以啊可以啊。还有眼底，觉得他没有彩席，我就把它弄到整个烂掉。我自己以前走楼梯是会最后一阶一定要踏右脚，最后一阶一定要踏右脚，这个好厉害哦。那就是你会算好，第一个来得及的话就会算好，然后最后如果真的来不及差一个的话就最后一次是靠。我那个钞票一叠的话，防伪线一定要全部都在右边。那你现在口袋里钞票都是整齐的？我看一下这边，哇，这样超多的。这边我那天领薪水的时候，这张最近放进去，就一定会把它这样放在一起，心情会比较好。对，钱包的钞票朝同一面摆，国父就会朝国，全部都要正面摆，然后有大到小这样。铅笔盒的话，笔都要朝向同一面。放在包包里面的书，就是要从大排到小，最好不可以。那个就是什么大的中间是小的，然后后来又一个比较大一点的，然后颜色一定要按照就是那个色彩排过去，看起来很顺眼才可以，不然我就没办法忍受它。摆的那些就玩具收藏，要一个一个就对整的呀，然后不能有偏掉。我比较一个习惯是我在想事情的时候会摇头，这已经有节俭了。那你们有发现吗？没有。我吃白饭的时候，我一定会把它切得很整齐。我一定要就是每挖一口，它一定都是要平的、直的，不可以这样凹出来一角，然后我越往里面。大家好，我是呢精神科专科医师杨宗台杨医师。强迫症有到症这个程度就是一个病。那强迫症呢，可以分为强迫思考跟强迫行为。那强迫思考呢，比如个案呢本身呢，他常常脑袋会有一些挥之不去的意念，比如说呢，他现在坐在这边，他就觉得这个整个桌面很脏，很脏，很脏。接着伴随的叫强迫行为，就想办法要擦干净，擦了十遍了。他的脑袋强迫思考还是说觉得很脏，结果你可能花了三四个小时都一直在擦这个桌面，你没办法正常的去工作、念书、做事情，产生了所谓障碍的话，我们称之为强迫症。那我们有生理、心理，然后甚至还有环境的重要因素。我们目前探讨确实的病因是不清楚的，但是呢，被接受的一些理论啊。不管从脑科学的概念或心理学概念，是这两个为主要的处理。目前来讲，以脑科学的角度来讲，可能会认为说呢，它呢是一个脑部，它里面呢有许多的系统哦，像前额叶的系统，还有里面基底核，还有所谓的边缘系统，它里面的运作产生了失调。那这个失调呢，就会造成它有一些。这个在平常做日常生活的时候，就会挥之不去，想要不由自主的重复做一些动作，比如说呢，甚至仪式化的行为，要洗手哦，要洗呢26遍才可以。所以这时候如果有人呢，知道他自己有这样的困扰，
他故意在洗手，就是打扰他，然后他就忘记洗几遍，他就继续在洗手，有的人还因为洗到手破了，然后去看皮肤科转诊到精神科的。每一个人自小呢，你照大呢，你可能受父母亲的管教，所以呢，你可能会有养成一定的信念或者习惯，看到水龙头把它关起来，再用手机照相来确定它已经是关手机，这个在思考上面是比较特殊一点的哦。但是如果他就信以为真，那当然呢，如果他没有其他精神障碍啦、妄想、幻听的话，那他也可能如果花许多时间，会造成呢朋友们觉得你是怪人，然后呢觉得你这些干扰了许多事情，也有强迫症倾向的可能。其实强迫症就是一个疾病，疾病呢是需要接受治疗的。治疗人呢最好找精神科的专科医疗团队，从生理、心理环境去处理。那生理的部分呢，因为它涉及到脑里面刚刚讲的运作那些系统，最主要是一个叫血清素的东西在里面运作不稳定，所以药物是在专门针对调整血清素运作，让它呢其实比较像降低一些强迫症相关的思考跟行为。而心理层面呢，一般会建议做认知行为治疗，然后比如说我们会比如说他现在想到脏，他为什么会想到脏，程度到什么程度，当时念头想到什么，那借由这种训练呢，能够慢慢去厘清，然后甚至用学习别的适当的方式来化解这一些不当的一些意念跟行为，这呢也是要透过可以属于心理治疗部分。环境的部分我们刚刚有提到，强迫症呢据研究显示有一定程度会跟个案跟他的家人特别是长者的互动，万一有需要的话，我们可能要进行家庭治疗协商，然后从中间里面去发现他们之间这个跟这个疾病过程养成中间的起承转合因素，然后适当的加以化解调理开来，让当事人得以解惑，然后呢他自然这些症状可以得以改善。对，就是我现在预购。哇，买这么多了，预购哦？预购是什么？中礼品之前大概我比较会针对那种大容量比较像是囤货那一种类型去购买，像是保养彩妆还好，我觉得彩妆折扣我自己是觉得也没有差很多。